那老板到底什么时候要出那个恶搞系列的产品啊？这个想到我就头很大，因为之前就在传承千岁团的产能嘛，草莓大福出来这件事造成我们产能很大的压力。我本来就预计今年夏天是要开第2个工厂嘛，但是因为我们美国的川老大把整个经济状况弄得比较困难一点，所以呢会姑且观望一下，有人有产量状况 OK 我就会推。那老板大概什么时候会有啊？底下留言啊，想要什么东西第1名的我就尽量推啊。